孩子太贪玩，不写作业，来找成龙大哥。放暑假来我陈家班的训练营1个礼拜要有你关。不过我想问一下，咱们是什么作业呀？没完成？是体育作业。体育。对，他的老师让他学习中国武术。来。可以。感谢成龙大哥。我颠颠又倒倒，逃避浪涛。回去慢慢练。但是我还有一个作业没有写。还有作业，突然间来了，来，把这又累坏了。是需要让我家长签字。对，签字。你这个卷子。好，下一个。好的。这个卷子签完之后，老师就不让你们签。最终先好好一条。英语考了多少分？